这么小？今天是开服的第五天，你没跟到上礼拜的脱光的，平日上班上的要死的，只能假日开始玩的。你想玩最好的流派，用效率赶上没有玩的天数，没有问题。第五天潮水已经开始退了，到底多少流派裤子没有穿好了？本片来一一找出他们，而且讲我现在觉得最适合的选项。除了这次的开荒指南之外，接下来还会有机制如何找王，以及迷雾庄怎么打，它的机制如何选择新的升华以及解任务，还有妖精地狱的机制。Empty 的团队甚至一张图喷了72滴。敬请期待。首先是不适任的泰选者，第一名就是被各大实况组强推的守护者。很遗憾，守护者直接被新版的幽魂丢进了垃圾桶。22等的唤醒幽魂给了完美财富之吻，开了雷霆，是守护者的圣物给了 2.5 倍伤害。等级越高，甚至可以拉得更开，可以到4倍以上的差距。而守护者在各方面对于幽魂的保护效果都没有死灵这么好。如果你真的想要玩纯幽魂的死灵，至少还有骸骨屏障能给28更多生命，然后一个半自动的全体屏障，黑暗统御者自带38的抗性，刚好也就和召唤屋自身的40%抗性能加到70%，再配上一颗骸骨戒指就能满抗，幽魂也更难死。守护者要让召唤屋满抗，你还得多开元素进化，更别说那三个没有用的光环了。守护者除了前面光辉守卫烧到红图之外，才刚改版一季，立刻沦为版本的牺牲品。除了守护者的问题之外，其实其他绝大多数的流派都活得非常好，尤其是配上改造宝石以及各种稀奇古怪的玩法。我的团队朋友里面目前就有4种全新的流派，返回新版天险剑穿刺 BB 刀爆 COC 咒术枯萎新版灵体撕裂欲望之冠品质电解等。之后他们各自组好流派之后，我也开始一一介绍朋友们的流派。再来是开机的选择，瑞眼不意外的达到有可能是有史以来开荒最畸形的数字33%。据我印象，之前最高也就是先前的25%元素石，从来没有看过单一职业高达33%的。这也就意味着攻的强势，打单体有多出炮塔的伤害，相当于多出一个6L来打怪。刷图的时候则有魔改剑士提高覆盖的范围，而各式剑的新品质效果都跟加一剑士有关，让你只要撑品质就能轻松的不断加剑的数量，刷图的覆盖率自然而然就更高了，更别提新的咒语、新的珠宝都有加一的额外投射物。这些种种都意味着公流派在 3.23 是一个没有上限的选择。大家都知道，你发财！配上追猎者的11%，游侠的选择率也高达了游戏内的40%，相当于每两个人就有一个人玩游侠。还有人在吼聊天室开玩笑，看到侠客的话，呆王算他免费，因为他是唯一被遗忘的游侠。追猎者配上新的毒语或者是全伤害中毒都非常强大，只要打开忍者网，随便开一个追猎者，配上威尔玛的报复流派，你就会看到一个追猎仔有效血量超过200,000在最后通牒里面游泳。甚至我跟团队里的追猎一方一起打最后通牒，结果居然是我这个双格满的支付刀先死了。大量的物转元素承受，配上大量药剂效果的恨意水，让你直接不用开坚定优雅，对所有的物理伤害自带80%以上的减免。追猎者绝对是你想弄最后通牒以及各自需要生存能力的好选择。同样的，如果你是台服宅的话，而你可以接受完工，甚至还在考虑，就让我摆明的说一句，你不完工啊，真的傻逼！因为白袍大军会帮你弄一滴比40的冰点破攻精髓，你至少能用国际服1/5的价格点出至少 DPS 破千以上的攻，一 DPS 超过1100的攻，在国际服现在都至少要10滴以上。这些绝对都是你可以考虑的好选项。至于如果你不想当跟风仔，
值得注意的是，这几天你有看实况，看到几位效率厨 AKA 坐牢人，大概就是我跟老 P 还有一花枝，几乎有半数的开荒时间都住在圣所内。原因无他，圣所就是一个孤狼 solo 顶级白痴的机制。我甚至曾经希望，如果 GG 不懂怎么平衡圣所收益的话，请把圣所的传奇丢到全域掉落，把整个圣所砍掉，竞技圣所，让所有其他 solo 玩家的策略都显得一文不值。就连刷图散打仔时空路也说，要不是他前三天还只能刷图，谁不想打圣所？只要你今天是一个打王流派，跑出够快，一场圣所能压在20分左右，甚至更低了，你的每小时收益就是至少6D 起跳。我在第三天开始带终极终极尊师，也就是有额外掉落崇高愿景的可能，总共带了40场加，然后喷了两颗崇高愿景，门票约为 240C， 而我每次带赚 350C， 平均上每10分钟赚 110C 王的掉落物的时候，也就是说如果王的掉落物很差，我甚至会输给圣所。当然也有可能开到好看守或是好的崇高愿景，但反过来讲，圣所也是有可能开到更高价值的原罪门票，或者是额外的圣物掉落收益了，而圣所是完全没有任何风险的，不需要卖东西，没有任何讨厌的交易环节，直接产钱给你。也难怪上季的净值竟然会高达500D以上，严重的通货通膨。即使圣所的竞技之书改低掉落几率，我也仍然推荐你七周选一支能够改住圣所的流派，会让你的单人 solo 之旅更有效率。不要跟我说什么圣所坐牢无聊，妈的，我也知道啊，毕竟你都点进来这种影片了，你也是有点效率厨吧？啊，希望自己开荒不要开一支失败的选择吧。没错，把你那什么天马行空的想法，什么僵尸与 COT、天谴100个包子返回、圣入漩涡能量之刃判官，全部给我丢到第二支，第一支就选择这些最有效率的流派。讲了那么多废话，来介绍一下我推荐的流派。第一支老 P 的咒爆地雷，不用说，老 P 已经现在过了三次原罪了。仅仅是不到5天的时间内，一场原罪的相当于5D的收益，在游戏开机的时候住圣所60个小时，弄到了自己的第一条魔血，绝对是坐牢玩家，我是说高效率玩家的典范。配上完整的配装表单攻略以及24小时不关台的客服门诊服务，我每天无聊上去看一下老 P 台啊，就看到老 P 客服在为广大的咒爆地雷还有爆炸剑门做洽询。玩一个流派有24小时客服，你能不心动吗？现在就点选下面的表单连结加入咒爆地雷。第二支 Tuna 的幽魂弓以及 Luto 的魔爆之痕， Tuna 已经发新片开始介绍新版的幽魂和锐眼的搭配，这当然也是前几天我提到的超大闪电点伤等同于手上多拿一把弓。打圣所刷一半内容的 T16， 在你的伤害足够至少超过 20N 的情况下，你的幽魂绝对是不可能发生任何意外的，大概吧。请你记得刷这四支幽魂，那这四支幽魂分别为乌龟、完美督军、完美财富之魂、完美战士。其中完美督军非常重要，它给的活力能够增加整体幽魂的军团的生存率，而你的本人必须要开一个元素进化给他们，让他们的原抗为正 75%， 4L 当然是不能省的。号召的每秒回发血可以再配上持续时间延长。最后是我自己脑中发想，但无奈我没有一支锐眼弓不能实际测试的事情，但是效果应该会非常好。多开一个重型星团，死而复生，你的召唤物死亡的时候，其他所有的召唤物回 4% 血，在游戏中挤掉你的召唤物也算是召唤物死亡。有两种方法，安塞头上面串火灵、召唤骷髅、僵尸幻化武器，每次放箭至少招10只以上的召唤物，也就是每次放箭你的所有召唤物回 4% 最大生命，这样我看你的幽魂怎么可能会死。第二个，暴击时释放魔改剑士配召唤骷髅。第二个方式比较没有那么极端，配上魔改剑士的召唤骷髅，每次魔改剑士暴击的时候释放召唤骷髅，至少也能达成每秒5骷髅以上回 20% 以上的生命。这些方法应该都能有效的维持你的召唤物血量健康，不想再死老虎、死雷鸟、死一次无敌不见了。投资有赚有赔，请详阅公开说明书。再来就是我自己的流派推荐。对不起，我真的知道你累了，但是120%自身奉献效果的植物刀，轻松达到75%双格，常驻60%跑速，只是前期而言，我却从来没有过那么舒服的游戏体验。我真的不能不推荐这支双奉献死灵师植物刀，在国际服只剩下15C 了，之后也会发一支0-100，从第一天开始教学到蜘蛛刀的机体影片，不占篇幅。我们赶快到下一支吧。你也感受到我多不想介绍蜘蛛刀吧？会玩的人就是会玩啊。同样以圣所的角度为出发点，圣宗震波图腾现在达拉袍的价格不断的掉，就算不用上达拉袍，
白袍加一宝也足够让低价震波图腾达到破3000万的输出，成为一个无情的圣卓人。关键装备星空之影这季加入全域掉落之后，还超低价，只有10D的价格。虽然震波图腾在刷图上普普通通，但是秒乌伯王或者打圣卓都是最顶尖的流派。后续你可以转这个流派，多出超多好玩的新技能。例如开季云的赝品寒焰直击深入图腾，或者是现在图腾哥泰伦泰尔玩的禁止天雷图腾，这些都是有趣的好选项。最后再怎么样还能玩判官玩法术 COC， 现在我已经看到超多好玩的判官 COC 选项，其中一个甚至是使用新版的圣路漩涡 COC 配上自己旋风斩双 COC， 哇，看了只让我喊一声干，真想玩。再来是暴徒，提到完全只需要伤害，不需要任何的防御面，那暴徒当然该登场了。将军战吼暴徒配上这版本超绝 buff 的刀锋乱舞，要伤害有伤害，要防御有伤害，要招架有伤害，加上叠圣怒超高的跑速，以及各种新的圣怒漩涡搭配等等，暴徒是一支让我超想玩的职业。其实仔细想想啊，这版本好像没有我不想玩的职业。最后是元素石点燃类，元素石这次同样拿到了大幅的补枪，尤其是新的咒语中有你的元素伤害附加额外混伤，这条对于施暴、致命之息类的流派而言都是超大幅的增伤。想象一下，插塞这个三种额外附加伤害混伤，穿 AA 盾在三十层挂网的玩法，之后我也会建立一支用奉劝女魔的元素石。不过老实讲，我不想拆我的蜘蛛刀，这样变成我要练两只女巫，好像哪里怪怪的。就这样。这一次的开荒指南希望有帮到你，我是我猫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